手都不跟我沾吵，落下一句话就想逃跑，落下一句话啊，一了百了，信乐团就喜欢特别的啊。对，一二三，捏破。好，来看一下里面的花语是什么，还念出来。当恋人，当暗恋的。你请慢你哦。距离太近了，距离太近。当暗恋的人，正是这是提出拒绝，这可能也是提示哦。哦，注意哦，请出题。念歌词题。为何连分手都不跟我争吵？哎，好简单哦。哦，是好熟悉大陆歌手吗？不是。为什么连分手？对，哎，海产不能唱，唱了之后算你的哦。钢琴，2000块哦，2000块。没有提到哦。扣他不要乱唱哦。他这个是他很早很早以前很早的歌，很早的歌。对，这个你不会啊？耳熟，但是。分手都不跟我争吵。哦。为何连分手都不跟我争吵？落下一句话就想逃跑。落下一句话啊，一了百了，信乐团答对，答对，还有两个人就默契不错，是无邪的，还有一人一句，然后答案就出来，对，还有。就像